语学堂寓教于乐，专为海外华人少儿开设。订阅华语学堂，快乐学习中文。小朋友们，今天我们要学习的成语叫画龙点睛。画龙点睛是形容中国古代画家张僧繇作画的神妙传神，像画的活的似的。后来比喻写文章或讲话时，在关键处用几句话点明实质，使内容生动有力。故事是这样的，张僧繇是南朝梁代著名的大画家，画艺高超，出神入化。当时梁武帝信奉佛教，修建了很多寺庙，庙都让他去作画。有一年，梁武帝要张僧繇为金陵的安乐寺作画，在寺庙的墙壁上画四条金龙，他答应下来，仅用3天时间就画好了。这些龙画得栩栩如生，简直就像真龙一样活灵活现。张僧繇画好后，吸引很多人前去观看，都称赞画得好，太逼真了。但当人们走近一看，就会发现美中不足的是四条龙全都没有眼睛，大家纷纷请求他把龙的眼睛给画上。张僧繇解释说，给龙点上眼睛并不难，可是点上了眼睛，这些龙会破壁飞走的。大家听后谁都不相信，觉得荒唐，墙上的龙怎么会飞走呢？张僧繇被逼得没有办法，不得不答应给龙点睛，就是画上眼睛。在寺庙墙壁前有很多人围观，张僧繇当着众人的面提起画笔，轻轻地给两条龙点上眼睛。奇怪的事情果然发生了，他刚点过第二条龙眼睛，突然间天空乌云密布，狂风四起，雷鸣闪电，在雷电中人们看见被点睛的两条巨龙转动着光芒四射的眼睛冲天而起，张牙舞爪的腾云飞向天空。过了一会儿，云散天晴，人们被吓得目瞪口呆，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了。再看墙上，只剩下了没有被点上眼睛的两条龙，而另外两条被点睛的龙已经不知去向了。成语画龙点睛就是从这个传说中来的，这种手法也称为点睛之笔。小朋友们，在海外我们不仅要学习基本的中文对话，如在掌握更多的成语，你们的中文将被画龙点睛更加生动。感谢大家的观看，您的评论和转发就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和鼓励。